2009年，维特尔深入红牛车队，顶替退役的大卫·库特哈德，开启了 F1 史上最辉煌的王朝时代。但谁也想不到，这位未来的四冠王在首站澳大利亚就遭遇了开门红，与库皮卡相撞，导致双车退赛，还被罚最后一站，退后10倍冠军。然而，维特尔很快证明了自己的实力。中国大奖赛时，他赢得杆位，并最终获胜，成为红牛车队历史上首个杆位分站冠军获得者。英国站，他首次包揽杆位最快圈速与分站冠军。日本站从杆位起跑领先，每一圈夺冠。首届阿布扎比大奖赛维特尔夺冠，最终他以84分获得年度亚军，仅落后冠军，仅剩8分11分。2010赛季，23岁的维特尔开启了他的冠军之路。马来西亚站赢得赛季首胜，土耳其站虽然与队友维博相撞退赛，但巴西站夺冠，帮助车队首次赢得年度车队冠军。最戏剧性的是最后一站，阿布扎比大奖赛，维特尔赛前落后阿隆索15分，落后维博夺分，但他最终赢得杆位并夺冠，而阿隆索仅获得第7，维特尔以4分优势夺得总冠军。23岁零133，维特尔成为 F1 史上最年轻的世界冠军。2011赛季，维特尔展现出了前所未有的统治力，他在19场比赛中是8次头排起步，9次杆位出发，夺冠追平了曼塞尔在1992年创造的纪录。整个赛季，他从首站就领跑积分榜，这是末站1133圈，赛事中领跑739圈，创得11场胜利创纪录，获得392分17次，登上领奖台，追平了2002年舒马赫的纪录。最惊人的是，维特尔在日本站就提前4站夺冠，成为 F1 史上最年轻的2连冠车手。他还在首届印度大奖赛实现个人首次分站大满贯，从杆位出发，每圈都领跑，并刷出最快成速赛季收官战。他在巴西拿到赛季第15个杆位，创造单赛季杆位数历史纪录。2012赛季，维特尔遭遇了职业生涯最大的挑战。意大利站退赛后，他已经落后阿隆索39分，但这位德国车手展现了惊人的韧性。新加坡站开满2小时限制时间夺冠，日本站获得生涯第2次大满贯，印度站从练习赛到正赛，一路领先最后一站。巴西大奖赛，维特尔起步就与瑟纳相撞，跌至队尾，但最终追至第6，以3分优势惊险夺冠，成为 F1 史上最年轻的3冠王。2013赛季，维特尔达到了职业生涯的巅峰，他创造了连续9场奋战胜利的惊人纪录，追平了60年前阿尔贝托·阿斯卡里创下的历史纪录。更传奇的是，他在新加坡和韩国连续2站实现大满贯，成为阿斯卡里与吉姆·克拉克后第3位能连续2站赢得大满贯的车手。最终，维特尔以13次分站夺冠的成绩，连续第4年获得车手冠军，成为 F1 史上最年轻的4冠王。但在这辉煌成就的背后，维特尔与队友韦伯的关系却日益恶化。2013年，马来西亚大奖赛，维特尔无视车队某场战千万之力，强行超越韦伯夺冠，引发了 F1 史上最著名的队内冲突之一。韦伯赛后愤怒地说：“维特尔偷走了我的冠军。”而维特尔则坚称：“如果再发生同样情况，我仍会超越队友。”